我们把上个舞步加上一个波浪加甩头啊 ，one two three and cha cha one two and three cha cha one two and three cha cha one。好，这个波浪其实就是一个由下往上的身体波浪，然后我们以前接触过由上往下的身体波浪，对应的就是由下往上做身体波浪。好，怎么做的呢？首先 cha cha one 是填胯，首先是胯。对，然后重心还稍微留在后面点，然后再依次的顶肚子，对，顶肋骨，顶胸口的时候抬头，最后回正头，然后做点地点地，恰恰，哇，拍几次，哇，对，这个节奏稍微拖长一点，哇，然后 two 回正 ，and three， 恰恰，哇，好，当然我们也可以恰恰，我 and two three。恰恰 one and two three， 恰恰 one， 速度也是可以加快的。好，谢谢大家。我们把上个舞步加上一个波浪。